说要锻炼身体，软。Oh boy！ 哇，你看，狗狗被车压住了。妈妈，我快点去帮他。好，峰峰你去吧。Oh no！ 哥，我帮你把车抬走。妈妈，这车太重了。你可以叫朋友帮忙。看，我有办法召唤我的赛罗，赛罗变身。赛罗激光。妈妈过来帮忙。蹦蹦蹦蹦蹦。Yes。不过你们要注意安全。拜拜，赛罗。Good.